我是 Poison 黑蜘蛛，这一次我会使用第三人称视角记录下场击杀集锦，适合以往不一样的感觉。不要滑出来。Monster kill! Rampage! Sucker! 看准了啊！看完了。好吧，我承认第三人称设备的机动性很差，影响机动性。最后来个圣诞的那个主题。不是了，不是了。